我是做探家的，想去你们家看看，可以吗？那你问我老婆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啊，走走走，你们家是什么样子的呀？就普普通通的一个家。哦，有多普通啊？绿萝就是我家啦。你家这也太普通了吧！哇，你家有一种进了宫殿的感觉，因为好璀璨呢。哇，这个挑高都很高哎。这个好像有7米了。我老婆喜欢的。我们装修上花的价格比较高，所以弱弱的问一句是多少？房价的2倍吧。我们就是主要住在深圳比较多哦，所以这是一个只是偶尔来度假的一个家。哇，你们做什么的？怎么那么成功啊？我们是开肤品工厂的，已经做了10几年了。你们多大年纪啊34，我老公37。创一代90后，有4层有多大？有1200多。哇，这个好好看。这个是他前几年生日的时候送给他的。哇，怎么突然感觉吃了一把狗粮啊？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我6年级的时候，然后玩那个 QQ 网恋，6年级，然后就是有很长的一个时间就断联了。我把他的名字搜，然后找到他了。其实我也一直在找他，做梦也没想到，不想就确认关系了嘛。哇，这是初代恋爱脑吗？哦，你们奔现那天还记得吗？开了5个多小时车去找他的。当时我老公的条件还是比较艰苦，他是做房地产销售嘛，然后你要开单了才会有钱。刚见面的时候，他就带我去吃一个麦当劳，他就看着我吃，然后吃完差不多了，他就是说让我要回去了。因为我当时只有40块钱，你吃了，然后我就没得吃了，然后我也没办法去开一个好的房间让你休息，所以就只能让你回去了。人家下了班。他就一直打电话 call 客，一直打，说你需要买房吗？需要买房吗？我跟他在一起好像是1个多月吧，他就开单了。然后他当时每天都在鼓励我，都说你一定行的，所以我就说特别旺夫啊。好男人是夸出来的。这个灯好漂亮哦，我感觉造价就不菲，3万多。这是一个泳池，哇，我走出来感觉有种在度假的感觉。你没有发现它很像那个澳门永利皇宫吗？他是很喜欢去那个酒店，直接把它搬过来，让他每天都能看得到，每天都去游。这就是超能力。他出去跟朋友吃饭，然后呢，我是睡着了，然后他老是发信息来，老婆救命，老婆救命，你赶紧给我转钱，我要付款。你家里的钱全都是在老婆这儿？是的，他觉得就是我能守住财。我从小就是单亲的，就想着说有个人管管我，把人和钱都交给他了。是的，让你老公来上课。哎，这边我看到好多照片哦，小朋友他们做的一个照片墙。哇，一家人好幸福，这是在全球各地旅行的。我的大儿子，这个是小的，这是我的女儿。你当时就怎么认定这个男人？现在有些人不敢结婚啊，就是会考虑到经济上的一些压力。其实我有一个百试百灵的一个小方法。当我们过得不好的时候，我们不要去放大它。我又把它当做就是一个很普通的事件，大家都一样，那你就做你自己该做的，万事都 OK。哎，这里就是你们小朋友玩的地方了。这是一个充气包，这个就是我在一些妈妈群那里捡漏捡回来的。哦，你还会去妈妈群捡漏啊？对啊，买回来消毒擦一擦，该省省该花花。哇，从这个角度看下去更漂亮哎。这是我的父母房，我爸爸他们有时候会过来。我丈母娘她跟我岳父他其实很疼我的，因为你父母完全没有反对你们两个。没有。我爸爸一看到他，我的第2天就去领证。对，其实女生也不是有时候真的嫌弃你贫穷，而是你没有走到她的心坎，情感上你没有给到我很好的东西，那我只能从金钱上说去做这个事情。所以夫妻同心很重要。对，是一个3楼。先看看我的房间。什么叫你的房间？因为我们2个分房睡。对，这是我老公的房间。哦，但是我们分房睡，不是因为我们关系不好了，因为我老公他是家里有4个儿子，他就是很想有自己的房间，挂自己喜欢的一些动漫。这里是我的房间哦。哇，你的主卧真的比你老公的那个房间大了不止1倍哦。对呀，然后你地上还有一个床垫。对，因为小孩子他们上来的时候比较喜欢跳床嘛。这是我的一个卫生间。哦，哇，这个卫生间好大，就是要去沐浴的这种仪式感。你看往上一走，真的不一样。我是按照酒店的那个风格去设计的。这是你们的结婚照是吗？是的，都10几年了。这是不是就是思聪校长的感觉？但是我发现很多人说像。那
那我觉得可能就是气质像，因为有钱人都是长这个样子嘛。是吧？这是一个小客厅，平时在这里吃吃宵夜，然后看看剧。这里面还有对，这里还有个衣帽间，哦，哇，你这一层主卧有多大应该200有了吧？200平的主卧，哇，这个柜子的含金量好高啊！其实还有很多都是在深圳比较多。就是看完波哥的房间，再来莫姐的房间，你太爱老婆了。其实我老公就是在细节上对我很好。我老公在装这个空调的时候呢，他是选择有新风系统的。他跟我说，我让你每天都在森林里面呼吸。因为他有鼻炎，我是为了他的健康着想嘛，所以选择这个卡莎帝的自净新风风管机，还有 AI 新风净化的功能，每天都能给房间做深度空气 SPA。而且呢，它有除菌、除异味、除尘的效果，这样我老婆每一口吸进去的这个空气吧，都很纯净了，是大品牌的，要保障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它可以智能调节温湿度的，不会忽冷忽热，每天都很舒服。它有56度的那个高温自清洁，只要动手它就能搞卫生了，很快它这个空调就能干净如新。一开始在一起的时候，其实条件也都是很普通的打工人。波哥那个时候在卖房子，我也是打工啊。热恋的时候就很想跟他结婚，但是呢，结婚肯定要买房嘛。当时有想着说跟他分手就算了，但是呢，他就一直的鼓励着我。他说：“哎呀，这个没关系，你肯定能成的。”所以呢，我觉得在创业路上，他才是我的贵人，就让我无限的去放大。所以是遇到了对的人。因为我总是相信，明天他一定比今天更好。你不能去依靠任何事情和任何人。我在他身上看到了很多那种冲劲、狠劲，这就我想买房，我就一定把房买了。我想要做工厂，再难我也把它做出来，就一步一步走到今天这样。对，其实就是你要很想要，然后就会每天都会很想做这个事情。我就是一个没有资源、没有任何背景的人，但是我今天如果不去做，我还是普通人，做出了10%、20%的贵人或者是机会，他会对你伸出橄榄枝，他一定会。只要我成功了一次，那我这辈子就可能发生改变了。现在也同样是年轻的夫妻想要创业，你们会说什么？夫妻同心，其利断金，这句话是